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HS Jamie。 我想分享一对设计组合，他们不断藉由改变公共图书馆的样貌，把美学带进校园，开始翻转大环境的思维，而且是从孩子的身边做起。他们是大力设计。你会想去翻转一件事情，那就是改变整个阅读环境。我想更多的是态度，要怎么样用开放的态度来面对不同的改变，把空间背景给做好，那小朋友才有机会在里面创造。我们其实也更清楚的可以发现，这件事情其实是可以改变的。